长达三个月，阿翔、洛伊、蓝宝的亚洲机车跨国冒险之旅，预料之中的这天还是到来了。没错，我们即将要跟蓝宝告别了。他陪伴承载了我们与行李的重量，一路向南骑行5000多公里，就在对我们而言成为梦想的道路之上。虽然今天我们可能要将蓝宝交给下一个人照顾，也代表可能将是这趟摩托车冒险之旅的结尾了吗？没想到刚好碰上越南连续几个月超可怕的雨季，每天准时的夸张大暴雨，找到新车主的机会又变得更加渺茫了。网络发文都没有什么消息，到底最后能不能顺利的交车呢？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挑战吧 ，Go Go！ 我们今天要做什么？我们今天就是要发文卖掉我们的蓝宝，就是我们在越南买这台机车啦。现在时间是6月26号的下午5:18。那我在 Facebook 上发文，看看我们什么时候可以把这台机车卖掉吧。发文，然后我把它发到2-3个社团，希望可以很快就有消息。那我们敬请期待吧。大家晚，我们今天要带大家做一件很特别的事情，就是我们即将在越南卖机车了。翔哥哥为什么不见了呢？哦，他应该回来了。飞，他跑去乐车了，还好吗？今天是6月29号下午3点，然后现在有人跟我们约20分后来面交，我们看看这台这时候我们能不能卖掉。然后我后来最后在网上抛的价钱280美金，我们好像从400开始抛，但因为现在真的有点难卖，就是卖车的人不多，然后买车的人也不多。对，然后顺便跟大家讲，它季节真的影响蛮多，因为其实像我们这几天在胡志明啊，真的是每天都会下暴雨。哦，超扯的，超大的暴雨那种，而且那暴雨都将近1个小时、2个小时的那种，大到你会想说这。台风还是有人摔东西，全部的行程都没办法跑那种。我希望我们到时候移动离开胡志明的那一天，就是可以天气好一点。那我们这次附赠的装备有哪些呢？就除了 David 当初给我们的大锁，还有我们自己加装的 Rank 之外，就是左右两侧这个金属货架，然后还有我们一顶安全帽。对，我们想把另外一顶安全帽比较好的卖掉。对，然后另外我们还会付给他们，就是手跟脚的护具，以及绑行李的那个绳子，也可以套前面。所以我觉得接手到我们的车的人也算蛮幸运，如果他们也是双载的话。为大家整理一下，我们买车花了350美金，然后装货架花了40美金，装的这个前面的避震器跟后面的避震器，花了一个500K 一个700K 之类的。那我们应该花了差不多450美金。当然不包含中间保养，可我觉得中间保养费用那本来就是正常的开销，这个很还好。对对对对对，好，那等一下就要进行交易了，希望顺利的话，也许就是我们最后跟蓝宝走这一段路。I will miss it, really. 真的，真的。你看翔哥他眼神空洞，还是有点难过。对了，提醒大家一件事情，就是因为我们其实跟那个卖家约，他说他自己会开车过来，我们也觉得很奇怪，他怎么会有车？我们这边面交，就是我们不用去找他。那大家就要记得一件事情，就是你可以让对方试乘，但你要嘛你跟着他。要嘛就是他有东西在你这，这样比较安全。不然他万一试乘，就他就把你的车骑走，这样也是很麻烦。希望等一下遇到那个先生也是个蛮好的人。没有，你帅。刚刚那个先生就直接从咖啡厅出现了，我们吓一跳，因为我们约在咖啡厅。他说他是从美国来的，然后他要从这边去 Hanoi 教书。所以这是为什么他在胡志明想先买车，他可能想先旅行，然后再到胡志明去，感觉很帅的一个人。那我现在要等他们试车回来。方向灯的声音，是不是超可爱？好的，翔哥挡车教学中。其实这真的没那么简单，所以这是为什么我很佩服翔哥哥。那我们为什么敢让 Joseph 在这边试骑呢？因为这是我们住宿的那个死巷子，所以这边试骑就还好，不用担心人就跑掉了。Start the engine. You have to press. At the same time. Yes. Here you have to maybe stronger.Sing like this. Always use the locker in Ho Chi Minh. No one park the car at the street side at the night because it's dangerous. Yeah, yeah. Could I have one set of this? Yeah, sure. All right. Okay. It's half iron here. You can see it's really tough. Yeah. Police will think, oh, you're foreigners. They will catch you. So we sue this by ourselves. Oh, it's really wow. Take time. All right, very good. I'm trying to live there for 1 year. Live here 1 year? I'm a programmer.
I'm trying to teach English to learn to teach. Yes, wow. I have here for 2 weeks and then I will try to drive to Hanoi. But wow. We will see if I make it. Before, you know, we bought this one from an England guy. And he said he will really miss it. We don't know why, but now we understand. I will pass it down as well. Okay. This one, you just take it away and you can rearrange the place you want. Here, here you are. Do it. So now it's reliable more. So 219. Yes, yes. That's all right. Okay. You sure? I forgot blue card. Don't miss it. Really need this one. Yeah. The guy just lose this one. No one want to buy. So you must to keep it. 我会想念蓝宝的，希望他未来健健康康、顺顺利利的。Goodbye， 你要乖哦。这是我们要跟蓝宝的最后一程。真的，噔噔噔，蓝宝拜拜，你要乖哦。Be a good boy。哎，三根。Enjoy。Enjoy， thank you。Have a nice trip in Vietnam。Thank you。大家，我们现在回到了住所。对，我们最后是卖给那位美国的背包客。对，300。300 USD。包含，不过有包含一个护具。对对对，因为我们原本是卖280，就又给他一套护具，护手护脚的那个是$10。然后原本290，他就说那没关系，他给我们300，因为他说我们教他的东西，他说我们值得，就甘心没。但是其实他买300是赚到。不过他要带一点啊，对吧？对啊，其实那这样，我觉得他如果最后拿蓝宝当那个交通工具，我觉得他会觉得很方便，因为我觉得蓝宝真的是一个性能蛮好的车，它很乖，它还蛮稳定的。对啊，它很乖。大家看我们这边，我们一路上没有遇到什么问题。我们现在要把我们剩下的安全帽跟护具，剩下一副护具给卖掉。我们这个安全帽卖$20，这个卖$10。怎么？现在要去面交了？是越南人还是外国人要跟你买？不晓得，应该是外国的吧 ，Davy 啊。So you are from Vietnamese? Yeah, right. Well, how do you can speak Mandarin? I learned a little bit in a temple, and I learned by myself a lot. Oh. So this is the helmet. Here, you can just press the button, and you can just turn it up. Sometimes, sunglasses you put it up too much. Yeah. It's difficult to take it off. Can I borrow your key?And also, you can try to put here. You just press it, and it will going on like this. Yeah. Yes. For the knee and for your elbow as well. Hello. Hi. My name is Florian, and I'm Robin. We're from Switzerland, and we're traveling through Vietnam now for 4 weeks. Can you share? I'm 20. He's 19. Is that good? I'm really surprised about that. And we actually met you really random, and I still don't know why you're here, what you're doing, but you look really cool. Yes. Really? So, nice to meet you guys. Yeah, nice to meet you too.我们现在跟刚刚跟我们买装备的莫名其妙跑来。Yes, so suddenly. That's incredible. And he shared lots of knowledge, Vietnamese culture and Taiwanese culture with us. I'm like, why I doing like this? Am I Thai? 放哪里？再见，谢谢，谢谢，拜拜。这是我们跟蓝宝的最后一集。金龙旭，我在这次的 ending 没有办法很开心。其实真的会有革命情感，我跟你讲，真的会。对，当初我们跟一个英国人买的时候，我们不相信说他会想他有哪有这种事，就我们现在就这种感觉。然后他就说他可以理解，他说他会传承下去。OK， 好，那就这样喽。谢谢大家的收看，别忘了下 like。如果你接下来有机会来越南玩的话，如果你不像我们遇到雨季，搞不好你不用付钱出去，看你机车的 quality 啦。自己看运气吧。对啊，说不定不会像我们这样子，就是亏损卖出去。我觉得我们算赚，因为我觉得算我们沿路都没有遇到什么机车的故障问题，也没有遇到什么警察，所以我们已经算赚。哦，对对对，而且你要算折旧，其实。对，那么今天分享就到这样子啦。See you， 拜拜，拜拜。蓝宝最终篇。蓝宝拜拜，真的，蓝宝最终篇。拜拜。我们在越南买了一辆机车，出发吧。然后那个房东就走上来，他就跟我们有小偷。对，然后他又拿了一个木棍。他拿了一个木棍，因为我们那个是三楼，他好像竟然从三楼从阳台爬下去哦，他就爬上来，爬下去，再爬上来。抢先14天提前收看肉鼻头上山下海的冒险影片，赶快下载 Hami Video App， 订阅 Creators at Taiwan 网红馆哦。